但因为实务上呢涉及到的问题呢，我们司法院到现在为止我们还没有跟司法院谈，所以问题我们在26号的时候也曾经组织的会上我有检讨过啊，所以这个问题我们一定会来推啊。那么至于说在立法的情况呢，我们杨琼英委员也在，我们一起来推动。已经他们去说要延一个月啊，协调一个月啊，还可以再改变吗？不是，不是，是立法院协商的时候，朝野协商要一个月是这样子。那还可以改变吗？是不是等一个月？也可以协商，这也可以协商。这还可以再协商吗？可以协商。因为陈建湘明明就阻挡哦，所以他已经一个月。立法院因为我们的临时会是到8月9号就结束，然后到9月要正式开会，时间是这样。马上就开始了，又还所以要一个月嘛。不等，就是一共一个月，真的协商一个月是不错了啊。但是最主要原因就是说，在提出来的时候呢，因为这个案子啊，最。过去没有提出来过，一下提出来了，很多人可能一下子认为是，那它牵涉层面很广啊。我们自己由行政院政务委员罗英雪他组织这个专案小组，这是我要院长成立的，所以我们都在推。我上次跟各位讲的话，我都一样都在做。当做这个事情，像在立法院的话，我们不是说下个命令立法院委员通通都照我们做，他有他的意见，他也可能代表我们的看法，这个都要协调的。所以我更希望大家能够了解啊。在推动立法的工作，即使是我们是执政党，即使是我们有比较多的席次啊，但推动的时候还是要协调。我想这点我们会来努力来推。我想这个就是当下很清楚。这么多天来，总统先生包括部长来，都是来慰问家属来道歉。可是你右手道歉，左手他要打我们。我们不会去打，说是来安抚一下而已。不是安抚，因为我们每一件事情，我上次来的时候我就说过，这个事情我会努力来办。那么我第一步就把。我是20号来这里的，到了24号，司法跟军法的平台就成立了，然后就开始这个一起来办这个案子。然后26号，我又要求国防部提出全面改革的方案，然后到31号，军检起诉，我们很努力的在推，结果大家不尽满意，我们也了解，但是因为在侦查阶段跟在审判阶段是不一样的，在侦查阶段呢，家属的律师能够发挥的很有限，到了审理阶段之后，什么意见都可以在。公开的法庭提出来，也可以请求法院依职权调查，所以管道就比较多了。军检、军事检察官提出来的每一个论据，都在法庭都会接受考验的。那我是会很赞成刚才律师讲的，就是检察官跟我们的这个跟家属、跟律师间一起来协力，好不好？这部分我们都可以同意，没有问题。那么再来就是有关这个仲秋他在。最后几天的情况跟军方的处置，我想也可以一并啊列为啊这个调查的事项，是不管是国防部或者是这个在法庭上啊，也可以请求法院来调查，到底他当初是什么原因被判要禁闭，是因为带手机带 MP3 还是有其他的原因，是他有没有起诉书上所说的他曾经做了哪些事情，这都可以调查的。我跟总统先生补充一件，士官依照规定哦，是不可以送禁闭或悔过的，只能申诫两次。是是是。他6月23被抓到，离他退伍只剩下16天，只能申诫两次。这些军事官用种种不法的行为，把他送进去关禁闭，所以他起诉书里面最少10几个错误。如果总统先生你请部长把他全部调出来，这是为什么25万人会愿意站出来，是非常的不公平。这个起诉书里面就是他的起因就动机就错了，因为他根本是不能关紧闭不能送回过的。这一点高部长啊，在第一时间就讲了，这个案子呢有3大错误，第一个他违反规定的行为只能够申诫，而不能够关禁闭，没有人负责，所以一开始就错了。哦，这个当然有人负责啊，在起诉书里面谁负责？他起诉有说就是那叫什么？就是违法给予超过法律的应该有的这个惩罚，就那个罪就是这样来的，就是他失去这个比例原则，他应该只是申诫的，结果却被判禁闭，而且在禁闭的时候呢，全部推给连长，过度的，然后连长说他不知道这个法律。这个部分啊，任何一个。犯罪在侦查的阶段呢、啊，被告都一定是会否认的，最后还是由法院来决定犯罪是不是构成，不是检察官决定。就希望这个冯先生冯太太。那为什么要移到一般的地检？因为军人、军检、军院全部都一家，所以为什么老百姓不能相信？这是今天最主要原因。这部分我们也在进行。那现在事实上，我要说明的就是说，
因为进行还要修法，可能还需要一些时间。但是呢，检察官起诉之后，一旦已审了，法院他就会开庭审判。开庭审判的时候，所有东西都可以提出来，不会有被限制的问题。检察官会跟这个家属站在一边，一起找出对于这个家属最有利的论点，在法庭上提出来。这个我们这是检察官是应该做的事情。钟钟先生这边报告哈。6月28那个上次范佐宪带着仲秋送到禁闭室，杨梅禁闭室，随同还有连上两个人，这两个人在做笔录的时候，通通提出，当天范佐宪有特别交代，那边的监护室叫陈家祥要好好照顾仲秋，这是才是真正的动机。可是军检单位竟然没有采纳这样的动机，这是家属还有社会大众所不能接受的。这个笔录都做了。今天我要提出非常严重的抗议，为什么军检不能接受这样的一个动机，竟然污蔑他不被执行，污名化他，只是在营区门口说态度被查到带手机态度不佳，用这样当起诉书的头，这个为什么20万人会站出来，要去想这个原因，为什么总统先生、部长先生跟家属这边的落差这么大，是到底谁欺上瞒下，到底没有把真正的声音告诉你。我记得部长他有提到，他说尤其高部长，他说他原本不知道，他以为只是一般的操练致死，可是他到最后一次来到皇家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是禁闭室的事件。到底谁欺上瞒下，这个人应该是要严办的，因为导致社会没有这样，导致社会动荡。哦，这个再麻烦哦，钟龙先生帮我们。这点我们都了解，所以我们检讨的重点就是他三大错误的一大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就做了错误的决定，把他送去关禁闭。他这种即使是有违反，即使是态度不好，即使带 MP3 带这个智慧型的手机，都不需要关禁闭。是，一开始就错了。然后第二步呢，关了禁闭之后呢，又给他超过他体力负荷的操练，是让他最后中暑不幸往生，这第二个大错误。第三就是急救的过程是没有按照应该有的程序，是，所以国防部一开始也知道了这些问题。那至于说检察官他在他起诉书里面写的是不是妥当，到了法庭完全都可以检讨，因为检察官并不会决定他判几年或者他有没有罪，决定是法官。所以我想这点大家要了解。我再跟总统先生哈，再补充两点。刚提到他的错误的第二点，在操练过程哦，你看他光碟，他有几次除了不见得那个80分钟的光碟跟41分钟的光碟之外哦，他有好几次举手是求救，不是只要喝水哦。因为在里面同样是禁闭生的里面，有一个西先生姓张，有一个烟毒犯姓林，他们连上都可以带他去转诊送医。可是我们中秋比一个烟毒犯还不如，他举手竟然连上没有人把他愿意送医，如果有人愿意帮他送医，他今天会不会死？结果他关的这五天谁到禁闭室那边去？6月28换左线，7月1号换左线，7月3号还是换左线，这个人为什么不帮他送医？第三点，刚总统先生您提到了延误送医的部分，延误送医里面竟然跟谁最有关系？就是那个监护室陈家祥。陈家祥主导整个延迟就医的过程，从5:40仲秋举手面目狰狞没办法呼吸到倒下，他里面有讲一句话，他跟班长李念如讲，报告班长我没办法呼吸，他面目狰狞，然后跟班长说我只剩下3天，我不是跟你开玩笑，代表什么？赶快给我送医。可是没有人帮他送医，他就倒下去，他全身抽搐，手脚都抽筋，需要4个人去压着他，倒在上需要4个人压着他，为什么没人送医？从5:40倒下去哦，到送去营区门口，总共监视器虽然拍不到，可是我就在安官座那边最后的影像，5:42送到营区门口，总共41分钟。还有模拟那一天7月28那个张汉军先生转诊刚好从营区门口回来，在待命牌那个位置特别有提到，因为他看的手表是5:20，我们在做笔录整个凑不起来，所以军检特别还把光碟放出来，让我们确定时间是18:08。好，5:40到18:08，陈家强还在营区门口联络不到医官，联络不到卫生，联络连长。那你这26分加上医官来，至少超过30分钟，等在那边都没有人理他。竟然陈家强用一个他自己编的理由，说我有问中秋你有没有好一点，他有好一点，所以我没有理他。
用这样的原因就来影响延误就医，可以不延误，可以不帮他就医，导致他死亡，为什么都没人追究他？这就是家属不能理解军人单位，不能理解军人单位，不能原谅军人单位，还有这二十年不能原谅的原因，这就是从前以来国防部长在，我想这些没有人告诉你，因为从第一天七月三号他送到三总，等等所有包括。所有的流程包括切符，包括所有的军演会议，我通参与的。我是中秋的舅舅，我看我住在台北，所以我通参与的。所以所有的过程我通清楚。也许我不是法律人，但是我讲的是实情。我希望总统先生今天听我讲，能够好好请部长好好的查一查，给全国百姓一个交代。军中烂的你把它挖掉，就是可以开始大家保家卫国。如果烂的不挖掉，下一个还有下一个红中秋。比较激动，但是希望你能跟我讲。一个情况，好，一个情况。你讲得很好，我这个你刚刚讲非常重要，一定要把这个毒瘤是把它挖出来，把它割掉，军中才能够真正的发挥功能，这完全赞成。就是我们这次要借着我刚刚讲，借着这么多人的这个痛心跟抗议，化成改革的力量。你刚刚讲的情况，其实我们后来都了解，刚开始都不了解，是，直到后来发现，怎么会在禁闭室有这样的行为啊？所以为什么那个救护士被以这个凌虐部署致死起诉，就这个道理啊？他那个行为已经很明显的逾越了他应该有的分级啊，所以这方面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。好，所以我还是一样，因为起诉书所列举的事实啊，是不是适当，是不是充分，都不是没有可以检讨的空间。那么这个你是胡先生，是你可以把你这个里面都有写吧，是吧？就刚讲的，我刚讲的，对，这是律师，我想律师也可以再提出来，把它送到这个司法法院去，要求庭上调查这些的。我想这个法庭是公开的，什么东西都可以提出来，好吧？这样的话就让不会说只有检察官在办。我想请总统交代一下，部长先记下来了，好，先帮我们一个是，这边我先处理我们的律师，那个。就不管是黄先生、黄太太，还是胡先生，你要了解，我们是希望尽快找到真相。因为假如说不赶快办案的话，大家一定会认为我们故意拖延。是，所以先这个起诉，然后再把情况再做检讨。啊，这个起诉书不完美没有关系，我们到了法庭之后，通通把它挑出来。好，检察官他自己如果没有办好，我们国防部也希望他们自己检讨哪些事实有没有关照到，有没有提出来。给他的分量够不够，这都不是不能检讨，但到法庭之后一切透明，这时候我相信大家就有更多的机会呢，可以表达意见，找真相，找真相都是我们共同的目标，请大家放心。我今天来，我想讲一句话，因为我今天来本来不应该来，但是我认为我是台中的大家长，中秋也等于是我的地长，所以我觉得他这个事情地方人士都非常非常的难以接受，这是实情，我也跟总统报告过了。那现在有一个问题啊，因为在立法院党团协商的关系要拖一个月，那好像大家都等到9月1号就会自然解决。我报告总统，总统是国民党的党主席，希望下一次再协商的时候，国民党的委员不要出来反对。那如果国防部的立场很坚定，也支持这个法案，去跟军系立委沟通的话，那目前反对的也是军系立委的不分区的代表。我希望这个问题不是拖到九月，而是九月一定解决。报告总统，我多话了，我本来不要讲话。因为不应该让家属讲了，他们心里的这个冤情太多了，我们了解，太多了，了解。那我们请国防部听到，对，国防部主动表示他支持这个法，军系立委你们都是你们的老朋友嘛，你们可以去讲一讲，然后那个。国民党真的不要再有人出来，是了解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我多话了。不，你最好，非常谢谢你再提醒我，谢谢你再提醒我，好不好？我们会一定会全力以赴的，我保证的会做到。啊，总统，这个就是啊，我们讲的说，当时家属最怕的就是说法通过，但是中学的案子不能适用。是，但洪爸爸又很理性的说，这不是中秋条款，是全国受害者的法律一定要改。所以我们在立法，我们也一定会全力。对，好，所以我们增加第372条之款，这第二款，也就是如果有受冤狱者，审判未完成者，或者是完成但是有心事证者，都得以继续
来做这个侦查的这个工作，这是我们372条第二款的这个内容。从我们一开始的态度，一方面要处理这个仲秋这个个案，也要处理通案，不但处理现在的，还要处理过去的。好，我们这是一个全面的，所以我们今天昨天我请院长出来说明，就是这个态度应该是非常清楚。皇家人很善良而且很理性，这我看得出来，这我们都看得出来。我们一开始就觉得，我就表示说，这个尽管张院长这么惨痛啊，这么难受的事情，